到了当地农村。刚刚我们看到一个挺漂亮的小溪啊，下面是应该有东西可以捡的。走啊！在哪个海？这里。大溪。不知道你穿不穿得上？地用给这么的两盘，这么两片浪呢？有可能。那肯定穿得了，你让我来给后头。这个是立新的鞋子，刚刚好，刚刚好。我还有我的，等一下跟我妈妈去捡点今天的午饭。你给我。这些鸡也不错。很漂亮。你认真的吗，阿珍？阿珍，你是认真的吗？现在农村这边也不能散养鸡了，只能这样圈起来圈养。当然也有例外，像前面那里还是有的。
đó chứ. Anh lấy cái thẻ cái game chui á mà. 这个天气不知道有没有？哇，哎，不懂玉子哦。哦， À, xí chả. 鱼还是有的，比较小，但是很多。看这次能不能捡个乌龟了。Ui ơi, lấy luôn cả. Mồ, không được. À, đông xiềng à. 搬来了， Sao là tức trắng. 非常冷啊，因为这里是粤北大山里面，前面全部都是山林。等一下不要抓只鸡回去啊， Mồ. 我感觉这里的鸡可以啊，老妈。啊？ Hả? 要不要抓只鸡回去？我说 Cả mày à. 不卖， Cả mày à. Có món gì hả? 问一下，卖的话就抓一只回去，散养的那种。 Người ta tao là nhẹ. 烧，别冷死了。本来想来这里看一下有没有石螺的，结果天气太冷，出来的也是那种很小的，大的没有。大了， Có thể hùng đen hả? 嗯，我整天还没上门呢。哈哈哈哈哈！ Có thể lông. 这些东西脏脏只要的，这些也挺好的， Cái khai khai cái gì mà mình 用来做根雕啊，怎么可能用来做柴呀？不可能的。 giống xin chồng lắm không? 它这个版型还可以的，摆在家里面。这些用来烧我还理解一点，应该是桉树吧？这些是不是桉树啊？ Anh su, anh. 寿神桉，像山里面那些种的到处都是，这种是破坏水质的，出来的水那些都有毒。我感觉这里根本就不需要什么空调，只需要把这些窗户全部打开之后呢，外面是超级凉快的。你加水头啊？水还够吗？ Quý á. 还有水啊？ Ừ. 哦，那就行。现在的车内的温度也只有22度，但是我感觉还是比较热的。把这些菜全部放冰箱里了，感觉用起来的话，冰箱其实不是跑长途的情况下是不太常用，只能作为储物用。像放点菜啊啥的还比较方便一点。这是今天的菜了，家里面带了一点腊肉，用来炒芹菜，然后再加一点水煮蚝肉。哇，这么大的蚝！ 如果在烧烤店开出来的话，一个都会8块钱左右吧，8块到10块，好大的。我自己去买一袋子38块钱，都是很大的。那个吊不久的，它要掉下来的。我感觉我这个车子还是有很多需要加的一些东西啊。 如果有那种魔术贴纸，直接贴上有一个小挂钩的话，就不用这么辛苦了。你看现在东西重的话，它就自己掉下来。如果在门口这里加2个用来专门挂垃圾的，就更方便一点。垃圾桶就算了，太霸位置了。这些地方放一个垃圾桶，这里放一个垃圾桶啊，没用啊，有没有用？它会妨碍到做啊。 我们放它呀，带有那个放袋子的那种篮子。放袋子那种小的篮子。嗯。哎呀，我还不如直接搞个垃圾袋呢，就像你这种，然后挂在上面就行了。我最近呢，老是被这2张凳子给困扰啊。因为如果是副驾驶的话，我不是这样做到，但是例行这样做。他以前很习惯在副驾驶睡觉的，他这个靠背可以打下来嘛。 但是我的房车这里呢是改了一个小改动，它这里就没有办法把它放下去了，大概站的位置也就差不多，也就1-2厘米左右吧，它就没有办法打下去。看，就好像也可以耶，只能到这里。然后正常开车的情况下呢，它会有咯吱咯吱的声音出来，会感觉很烦人。
也可以打，但是就是不好打。你看它都不会回弹了，就等于说很费劲的那一种嘛。睇下公園嘅廟啊，改變嘅散徑。就是差2厘米的问题，就是差2厘米。如果再往这边移2厘米的话，这个开到这里就没有这个问题了，就不会有那么多咯吱咯吱叫的声音。我说跑起来怎么会有异响呢？就是这里发出来的。我感觉应该有10个这个生蚝，只要有10个它就划算了。很多网友叫我们在外面做饭不要乱扔垃圾、乱倒生活污水。它这种呢是我觉得不属于生活污水，它就是泡过这个蚝的血水，也可以给那些草啊提供养料，挺好的。哇，好凉好凉啊！掂一下，别放这里，别放这里，放这里好点，等下一滑就走掉了。2、3、好肥啊4、5、6、7、8，刚好10个9、10，一个要3.8块，一个3.8块。要不要我去跟这边老乡搞个鸡蛋来好了，用来炒鸡蛋？感觉炒鸡蛋应该比那个白灼好吃一点吧？会不会？差不多吧。差不多，那就白灼了，还营养一点。你们拿剪吗？肯定不是拿来蒸啊，蒸就应该好一点啊，剪那个姜啊，不好吃。好吃这样子的。用手蒸用水一过水就行了，这个东西不用蒸的。我们每次都是蒸好吃啊。哎呀，蒸的不一样的，蒸的你是带壳蒸吗？这个没有壳了。那随便你了。精品大蚝，最好睇哈。漂亮。我说买了不贵的，我妈我以为妈一直说是那个很贵。鲍鱼哎。哎，不是，想多了。是生蚝像这么大的肉的，至少要巴掌这么大的蚝才能开得出来。这辆车呢，我自己也用了一段时间，有不满意的地方，也有满意的地方吧。就像刚刚说的一些细节的不到位之处也有，但是总的来说还算可以吧。这个不是说我给厂家做广告还是怎么样的，我是跟他也协商过很多次，包括这个台，让他改了3次才改过来。因为我之前很早之前我跟他签合同的，要的就是这个，就是这个台，但是他做出来其实没有这个效果，改了好多次，3次才给我验收成功。给大家看一下它给我带来了多大的方便哦！像昨天的话，给大家展示了，一个是它可以用来作为一个简单的桌板，还有放一些炒菜的用具，还有呢，这里也算是一个挺有灵魂的设计了，但现在用不了。那个水泵坏掉了，现在是完全用不了。过段时间我把那个水泵修好了再说吧。估计还要一段时间，因为25号我要去沥青家了，差不多要提青了。啊？木酸呢？没有了，用完了，就用这个吧，用冲站也一样。好有生活气息啊！这里就是当地的一些小山村了，就是航拍拍到的那里。声音点。这小东西应该是最近买的最好用的一个东西了，又小又不挨位置，才12、13块钱吧。大的也是10多块钱，小的也是10多块钱，我还不如买小的，还不占位置，不用削也可以吧？没够力子，谁知道？这样搞小一点就不会搞坏这个小东西。哦，有道理，要赶紧炒了，不然我感觉这里的太阳迟早会晒到我这里。你看这个炒锅这里都会晒到了，等下炒菜。哎呀，
弄一下。蛮美厉害呀，老。哇哎！哇，效率好高啊，一下就搞定了。老漂亮，好漂亮。表的佛，这个是黄色的姜。那废话，姜肯定是黄色的呀。有紫色的哦。有毛。你没看？这么漂亮，金黄色。酱油应该在下边。就整辆车子而言，我感觉上啊，它的电无论是怎么用，它都不会太高。像我一边在做饭，一边又把整车的灯打开，又给无人机充电，其实用的电都真的是寥寥无几。怎么用都基本上出门在外就没有低于80%的，怎么用都是。800安的锂电是有点太多了，我觉得600安也就差不多够了。不过我们现在好像也没怎么用啊，应该到了夏天开空调比较多的时候就会比较耗电一点。这样该哈，够了哈。够了，也就10个生蚝啊。我妈妈是有点高血糖，吃不了太多海鲜。生蚝应该没那么大关系吧？海鲜就肯定是有关系了。那试一下味道就行了。下次我也买少一点海鲜，买多一点肉吧。宝宝不给我吃，是那个金都吃什么？你的看你的那个豆。还有这个炉子，我感觉有必要回去厂家叫他们调试一下。每次启动的话都要用差不多20分钟的时间，而且不是每一次都能打着火。像之前厂家给我的解释呢是温度过低，因为当时是零下嘛，也是很长时间才能把它打着火。现在呢，我所在的地方是20多度，室外温度可能到了24、25左右，还是没有办法的把它打开。每次预热之后呢，热5到10分钟嘛，预热之后都没有办法打开，就是感觉吃个饭都要看运气一样。像这个锅，以后还是车里面再备多一个那种卡式炉会比较好一点，比较放心。像这个东西它不太靠谱啊，好是好用，就是不靠谱。哎，太累了，这样。它就是有吹风的声音，没有那个启动的声音。不知道是不是之前又是在那边把人家油路给冻坏了？应该不至于吧，没那么脆弱吧？还是不行啊？丢点水。它肯定要洗啊！他们包的话，很多那种生蚝的壳会残留在里面，吃的时候很硌牙齿的。确实很肥啊！用来炒鸡蛋应该比较好吃一点。倒给他了。某啊，就是没有鸡蛋呢。哪装肉盘？对啊，我想着房车在家里面基本上用不着，我就没有带出来那些鸡蛋。终于被我启动了。它真正启动的时候会有一个滴的声音，然后它才会启动的。现在已经启动了。没有用啊？有了有了，能不能听到后面有那个抽油泵的声音？等一下灯在里面的灯呢就会闪一闪，因为它可能功率比较高。等一下就着了。
就来了就来了。我妈一脸震惊。我跟你讲了嘛，像这种柴油呢，人家那种大车师傅啊，在西藏我见了很多了，就是如果车子因为冻住的原因启动不了，他们直接在油箱那里生火都没事，所以还是比较安全的这个柴油。落空了。真的是这样的，是比较安全的一种。像他现在的话就是，我知道，像他现在的话就是把油箱里面的柴油抽出来嘛，就不用背个煤气罐到处跑。那些边检啊检查到也不会有问题。我是比较想带着锅碗瓢盆去西藏、去新疆那些地方的。来了，太费劲了。再等一下。太猛了！家里面带来的腊肉，等一下烤一下又很香的。还有这个，对呀，我炒太早了。我感觉这次风向就停对了啊，那边风的话是往这边吹，就不会有油烟啊往脸上洒。它没有调小火的，它只有这么大火。它如果要调小一点的话，它时间要很长，它会把那个火力降下来，很慢的。所以炒完一个菜要赶紧去炒下一个菜，不然就完蛋了。你看，马上就糊了，马上就糊了。像我们的生蚝也是随便过一下水就 OK 了。它那些蘸料呢？嗰度是乜嘢？肥絲又大隻，哇，好肥好肥，看着就觉得非常不错。这个是我妈妈在家里面自己腊的腊肉，随便一炒都感觉很有水平了，绿莹莹的，太有食欲了。好了没？好了，可以吃了。米饭。好烫。哎呦，我来拿一个，吃饭吧。就现在的话就我们用房车这么长的一段时间以来啊，应该跟我妈妈出来旅行也有3、4天了。那个水是一直都很够用的，因为没有洗澡嘛，然后水泵也坏了，基本上就是做饭跟洗碗筷的时候再用那个水，非常够用。3、4天到现在的话还是有水，还没有断水。下面是什么的？蛮好，好吃啊。我感觉这个比生蚝应该好吃得多。那个看起来很麻的哈。哎，炒得很脆啊，很香。这个腊肉真的很香，非常有水平。就是今年腊少了，就2、3条掉在那里，完全不够吃。那里都300块钱。
谢谢。好肥啊！我感觉生蚝就是简单的做法，简单的配料就行了，好不好吃？好。啊，很嫩啊。肯定嫩的。爆浆。有空我再去海里自己捡一点来吃吧。好了，喜欢我们视频，请关注我，拜拜。老妈要不要？不要蜂。糖水啊！不要。一到了下午，感觉天气完全就变了，有点显得闷热的感觉。很暖和。闷热。这个蜂蜜也是有点结晶了，虽然说放在冰箱里面，但是我的冰箱是没有开的。这也是西双版纳带回来的。你跟那个阿姨是一样的。啊？啊？我说你跟那个阿姨是一样了，又添了又搞那个筷子也添一下。哎呀，好甜呢！真的不要来一点吗？不要，降火啊！现在没火我。感觉车里面带一瓶这个还是比较合适的，因为我那个锅很多人都说是爆炒嘛，火力太猛了一点，炒出来可能会有热气，这个消消热。六啊，奶子嘿。